阁主，他们硬闯了进来。你劫持我贴身婢女，闯我罗峰阁大殿。贴身婢女，我才不是！今日前来是有事相求，我想问你，想请教阁主，有什么办法可以解除我和夏侯雪共度3劫的约定？没有。你要不要拒绝这么快啊？我知道我之前对你，对阁主都有冒犯，在此我郑重道歉。龙王，当初你承诺守护夏侯雪3劫，现下才只1次，如今你想反悔，恐无潜力。潜力不可开，规矩不可破。只要阁主告知我解除之法，我愿意帮阁主完成任何一件事。我不需要你帮我，我也不可能徇私帮你。冰星，送客。龙王，请阁主告知解除之法。我都跟你说了，求他根本不可能有用。我们走。你给我留下。我？你是我罗峰阁的人。算了吧，你这么冰冷无情，别说当婢女，连朋友都不想当。我现在就要回到我真正的朋友身边。哼！不许走！你们都退下。只要阁主告知解除之法，尉迟龙颜必报此恩。龙王从未对人低头言恩情，这都是为了刘盈。是。阁主，阁主，阁主，我带了好吃的桂花糕来给你吃哦。阁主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还躺着，你是不是还生我的气啊？我之前说你没人爱都是胡说八道的，我是来道歉的。你可以罚我骂我，但你别再让我去千里船旁边唱歌了啊！怎么这么多汗啊？你还知道回来？阁主这是怎么了？阁主这样，都是拜你的朋友所赐。龙王，罗峰阁中如若徇私，当受断骨之刑。阁主为了你那龙王开了特例，以他的个性，当然会自罚。断骨之刑，照顾好阁主。阁主，我错了。我把之前说你的话全部都收回来。
你只是表面上看起来冰块脸，并不是冷酷无情。是我小鸟知心，夺阁主之腹。是我鸟也不识泰山。你一定要快点好起来，你要是好起来了，阁主，你醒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走开！不要，我这次绝对不会再走了，除非你答应我不再生我的气。你压着我伤口了。对不起，阁主，我去给你倒杯水去。阁主，喝点热茶吧，多喝热水，身体好得快。怎么了？这茶中可有异物？怎么会？上一次吧，是我不好。这样吧，我先喝一口。你看吧，这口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哦，我再给你倒一杯，这杯我喝过。阁主，谢谢你，真的愿意放过刘盈。天网裂缝犹在，我从未说过可以放过刘盈。哼！你还要用刘盈的元神补天网？不行，我得赶紧告诉流氓去。哼！是谁说绝对不走的？就算化身瞒过天界，你也不能和他成亲。竟是如此，如此牺牲，终究一无所获。龙王还不如放下吧。就算不能成亲，我也会一直陪着他。你也要留在人间。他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